当巅峰刘德华遇上巅峰谭咏麟，一人一首粤语歌经典，现场音乐伴奏突然消失后，你最喜欢谁的歌声？第一首刘德华《谢谢你的爱》。亦相信相愛也可接受與忍耐，還在用熱誠來等待。是深信深愛深似海，可信任這份愛。亦相信相愛也可接受與忍耐。傾出一片真摯不變心，融化這障礙。第二首譚詠麟講不出再見。要像一刻請不見，諸多眷戀，浮沉浪似人潮，哪會沒有思念？你我相